Music，Easy，Easy， 进入营。无论经典也新歌，贴时代老曲盘，请你对着大人的详细听。进入营。波多林波邦波多真无用的节目，今日咧又过要来介绍好听的台语专辑了哈。这张专辑呢，哎，最近吼、哦、听到了咧，干嘛讲？喂，这歌手蛮讶异哈，因为这一次的展现跟以前呢，好像蛮不一样的哦。我们来听他的歌曲几首歌。想要做一只做梦的鱼，无牵无挂梦中想你。用青春写完每夜的旅行，有梦予阮勇敢去追。欢迎郭宗佑，宗佑你好。哎、欸，大伦哥，还有线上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宗佑。嘿，好久不见哎、欸，好久不见哦，大概一年见一次面啦。对，为什么呢？因为要发片了，对不对？对对对，起码好打击刮秋哈。哎、欸，这个时间是蛮固定来的哈。长工，华语的歌手不一定哎、欸，华语的歌手、哦、他们可能会三年呐、啊，对 对, 對，哦，也叫讲四年啦哈。啊，唔过咧，那是讲咱这个较传统开的这台语歌手哈，一般来讲拢是一年一代啦。哎，对，华语歌手较搞刚好。这个跟大家哈来这一个介绍一下你的最新作品好不好？我的新专辑新作品在8月15号，国历的8月15号已经正式发行了。嗯，然后呢，主打啊，这张专辑就叫《鱼梦》，鱼梦，鱼梦，鱼就是那个鱼虾的鱼，然后梦就是做梦的梦。哦、然后主打歌也是跟专辑同名的《鱼梦》，就叫《鱼梦》。鱼梦，哈，讲鱼梦有好几种可以解释的意思。这个叫做希望，希望啊，这个是叫做希望，俩希啊，嘿，希望，嘿，希望，嘿，希望啊。但是你这种不是，我这希啊的梦，嘿，对。但是意思就是雕钢要用一语双关、哦，就是像希望这样。哎，有啥物好解名？有啥物好解名？有做者原因呢？对，我可能要对一开始讲、嗯，一开始这条歌其实不是叫希望。哦嘿，这条歌原本是叫做月光月光月光，嘿，原本是叫做月光。啊，那变希望啊，这差就这呢。这嘛是林东松老师最厉害的所在、嗯。收到这首歌的时候，其实公司感觉，哎、欸，这首歌蛮适合我的。嗯，嘿，然后因的感觉，哎、欸，这条歌会塞哦，但是歌词干那爱些块修一下。嗯嗯，嘿，然后因的拜托老师讲，哎、欸，歌词该让些块改一下。嗯嗯嗯，结果。林东松老师，一竟然不是小歌改一下，伊甲规条歌改掉哦，哎，全部歌词全部无同款，安尼哦，嘿，然后改了了，其实无歌名哦，嘿，无歌名，然后是我配唱了，哦、配唱了，迄个时阵要决定这张专辑要叫什么名，嗯，嘿，然后大家做伙想、嗯，然后想讲，哎、欸，伊内底有歌词，什么做梦的鱼什么的嘛，然后哎、欸，如果叫希望的话，好像蛮有趣，蛮有记忆点的，哎，因为就是希望，然后这条歌其实嘛是因为我已经出第三张个人专辑啊嘛，嗯，嘛是一定会希望家己愈来愈好，然后希望家己的歌会当愈来愈这样听到，嗯嗯，哎，老师嘛是希望我会当进步啊是啥物嘿，对 对, 對、哦，所以就写这条希望。是这个专辑当中呢有足侪歌哈，嘿，其中呢听讲这次你也有自己啊、要试讲要来家己写。哎，两条有两条歌，有两条歌，哎，两条歌，作曲还是作曲，拢是，啊，拢有，哎，拢有，拢有，哇、哦，这个都是词曲哦，词曲，还是写华语歌，还是写台语歌，一条台语，一条华语，哦，哎，都是公司给你的这个功课嘛，还是讲你自己想要自发性的来去写，哎、公司其实拢做希望我会当写歌、嗯，啊，但是平常呢，我都拢。
偶尔我会写，会家己写。哦，嘿，原本就有兴趣。原本就是会家己，但是公司未家己强迫啦，讲那是为其他的歌手，比如同门师兄妹，其实也不是每个人都有兴趣写歌啊。对对，张文琪，对不对？他也有写嘞，他有写吗？有。可是感觉他好像没有什么兴趣。那他可能是被逼的。没有，就是说，其实您公司为什么拢干那这几年拢真鼓励您敢下瓜？好像现在的趋势吧。现在的趋势，现在的趋势好像比较偏向创作，创作好像一定要会创作，尤其是像金曲奖，你看最近这几年好像有拿奖的都是，一定都有创作的。但是这一集规定，不一定讲爱自己创作啊。对不？你看迄、那个前几年，摕到金曲歌后的这一个张爱丽哦，伊就无去底下瓜。去年就是好好啊唱别人写的，这嘛是一条路啦。其实我感觉这无一定。就讲你是不是有真正想要讲的话，啊，就去写这个歌。其实我算还蛮喜欢写歌的，你蛮喜欢写歌。以前在发专辑之前就有在写吗？还是说有啊有啊，就是都一直会弄个自己，像我洗身躯的时阵，我都会把迄手机按录音，然后放伫外口。因为我最爱唱歌，我洗身躯的时候弄欧贝爱。所以这届收录你自己所写的歌，其实算讲是第一次，不是第一次，不是第一次，但之前专辑就有发行。都有一些零星的啦，都有零星，可能一条啊，是两条啊嘞。了解。但是应该是越来越有自己的那个东西在里面。了解。其实我觉得这些歌是一种练习啦，你不起码是运动员出身，对不对？那我们来这个等一下再回来跟大家讲哈，为什么这个运动员哈？这样误入歧途，走到演艺圈来了。没啦，其实你现在也是有发挥你的专长，对不？现在在大集合啦，也看到哇，你真的是身手了得这样。运气不错啦，运气不错。人家说运气，这是实力，对不对？运气若好，那是代表说，这个其实你有长辈缘，对不对？自己像长辈缘一样，在那边吊单杠，但是呢，瓜哥又非常的提携你。哎呀，真的，对不？好，你这次机会表现呢，真的就感谢就感谢。你今麦已经是那边的这个吉祥物啊，或者是这个镇，当然来讲呢，镇海定海神针，狼哥溜溜，一家嘛来剁桃摘的呀。我刚刚吉祥物没摆，你比较喜欢定海神针还是吉祥物？定海神针听起来好像很威，吉祥物听起来蛮可爱的，那就当吉祥物好了啦。好了，神针好像跟尖赶快来游玩，看来啦，我看锐利，所以人较可爱。对啊，男生也不喜欢被人家讲跟针一样，太细了。对，来啦，咱光哥家哈，先来听瓜，但我们很这个恭喜哈，中佑的这个最新的专辑，感觉有新的斩获，我们等下再回来聊哈。好诶，好诶，一首瓜叫做《希望》，希望，我们完整来听一下这首歌。好。做一只做梦的鱼，无牵无挂梦中想你，用青春写满每夜的旅行，有梦予阮勇敢去追，有你的小菜，真心袂芳记。我将希望寄在你身边，若无完整的过去，心话一个伊，一生为你放弃婚姻，爱袂停止。你敢会愿意交乎我你的心？留在一片情海，袂分开。你
甘的伤心，天安排的约定，无意中放思念去找你。想要做一只做梦的鱼，无牵无挂梦中想你，用青春写满每夜的旅行，有梦予阮勇敢去追，有你的色彩，真心袂放弃。我将希望寄在你身边，若无完整的过去，心为一个伊，一生为你放弃婚姻，爱袂停止。你敢会愿意交乎我你的心？留在一片情海袂分开，你敢会相信天安排的约定，无意中放思念去找你？你敢有听见阮踮海角天边，拍着满满幸福叫着你？你敢会答应接受我的感情，拿着希望牵手过一生，拿着希望牵手过一生。好，来报道联播网报道真无用的节目，大家好，我是大人呢。今日在咱节目当中，我们很开心能够邀请到呢，咱这个明视的综艺节目吉祥物哈，也是明日之星呢。啊，当初你是国语组嘛哈？那时候其实已经没有分组了，已经没有分组了，没有分组，所以代表讲你台语也加华语也拢会当唱的对。嘿，对。而且你一开始报名的时阵是以这个华语歌为主，对，嘿，对不对？迄阵较少唱台语歌。来，你是郭郭中佑，中佑佑啊，我们要慢慢的把你的每个字让大家有印象。哦，这个很重要，我的名字太常被。写错、打错什么的，我是郭，然后中是忠孝东路的忠，然后右呢，我右的就拍供，右就是一个士字旁，旁边一个右边的右。对，大部分人都会给把我打成人字旁的，对，为什么呢？因为我儿子也是那个右，好像蛮多人都是那个右啊。对啊，这个右很好啊，对不对？这个、保佑的佑，其实呢，保佑又是人字旁佑吧？天佑台湾的佑啊，对，天佑台湾的佑，对不对？这个是士字旁的佑，哎，士字旁哦。哎，但呢，不管如何哈，我们就希望大家能够更加的对你有印象。是，独钓攻略，刮新阿姨刮的，你的形象也很好哈。其实为什么呢？因为大家拢干妈你是一个很平易近人，但是呢，外在又长得很。蛮帅的哈，你是一个很 balance 的人，就是感觉各方面都很平衡。有的人譬如说他如果太过引导，阿哥溜溜，但是就有距离感。哦，好像蛮多这种的。对，那叫说呢，偶像那种，这个看起来没有距离感，然后唱歌也没有距离感，但是一开嘴讲话就很有距离感。就说你真的你不要说话比较好，一说话就扣分数，也有这种的。但我觉得你是不会，我觉得就是你各方面都让人家觉得很没有距离感，而且很 balance。
哦，那要感谢我爸爸妈妈。你提奖啊，要你就就感谢我爸爸媽媽。我爸爸妈妈搞我尬聊袂歹。哎，你是念哪一间学校？大学是念台中黑台国立台湾，我们学校的名字有点长，改了两三次，最后确定是国立台湾体育运动大学。哦，前身呢？前身叫国立台湾体育大学。在前身呢？国立台湾体育学院。在前身呢？国立台湾体育专科什么的，台湾体专。哦，台湾体专，那时叫台湾体专。对啦，你可能是讲很多大哥大姐有没有听啊？讲就是听那个最老的，那时候好像叫什么三专什么的。我知道，因为以前会，我有一段时间都一直改制。对对对对对，一直改制，常讲哇嘛是呀、啊，或者我后来我拢耳翘，你想，我刚刚时大的讲话时阵，我阿弟都会比啊，野专哦，国立艺专呐，哦，哎，这样他们听好像比较听得懂。對對對啊，实际上后来已经改制国立艺专，后来改制国立台湾艺术学院，后来又变成国立台湾艺术大学。我也是，我在那间学校就经历三次改名啊、哦，对，三次，我刚进去叫学院啊。然后到大二还大三变大学哦，就变大学、哎、然后大四要毕业的时候就正式改名。我刚第一次念的那个很长热热等你嘞，反正没关系，我们拿的毕业证书就是大学。哎，对对对，体大大学。哦，假贺好啊，董雷呢？你以前我记得我上次访问你的时候，你是跟我讲说你学跳远，你是专攻跳远？对，田径的跳步的项目，跳远、哦、跳步嘛。哎、哦，我们田径是一个大队，然后大队再分成四个小队，这、就是五。造诶、短跑诶、然后长跑、然后跳的、跟直步的、就是铅球啊、标枪、铁饼这种诶、四个小队，一个大队。那你是伫学校时阵就爱唱歌诶吗？哦，我对做细汉做细汉的就爱唱歌啊。可能三四岁的就爱唱歌。哦，啊，所以唱歌这件代志、对你来讲，并无变成你后来去这个就学的一条路，反而是体育。哎哦，这就算了。其实我国小的时候，黑的时阵，他国小不是老师弄一下列志愿是什么？然后黑的时阵，我印象很深刻，大概拢是医生、老师、警察什么的。然后我是写，哎，我要当职棒选手，然后个括号哦，个括号兄弟相。兄弟相哦。国一的时阵，老师哥赶快，就是你的志愿是什么？黑的时阵，我的哥。大概同学拢是啥物警察、老师拢同款啊。我迄时阵就写歌手。对，迄个时阵虽然最爱运动，但是其实唱歌嘛是我上爱的一件代志。所以你迄个时阵开始参加比赛嘛？无无无，我是高中一年级，我人生第一届参加比赛是高中一年级。高一。高一的时阵，我阁研究温大姐，我讲因为我会惊，我出惊、我是连迄种颁奖拢会惊的人。哦。嘿，然后摕第一名，然后颁奖阁会惊、然后我就甲温大姐讲，拜托你陪我去比一届。啊，迄是啥物比赛？你会记？迄是一个伫个盐水咸水有一间目标。有一个很大尊的关帝亚公，他是一个什么庙会歌唱比赛，不知道是什么活动。你特别热闹，你家己人，你走去台南。没有，那个时候就是住在，不知道住在家己还是台南，那时候好像搬去台南，新芽，搬去新芽。你后来是搬去台南？对，在新芽。整家会都搬去那边？对对对对，然后那个时候就去报名，很近的咸水隔壁而已。然后我印象最深刻，他给我进决赛，但是决赛就无提名次，但是迄改了我真正惊着，伤过紧张去啊！迄改了我差不多三年唔捌个比赛，安尼哦，系惊着。啊，你会记得讲你迄当阵是唱什么歌？唱什么歌？初赛的时候唱《痴情大西港》哦，哎，唐飞的歌声，唐飞的歌，哎，而且我防不着，他们其他另外一些唐飞啦。而且我印象最深刻，那改，因为有指定歌曲，因的歌库来的有指定歌曲，然后好像刚开始一条啊，决赛你爱唱指定歌，然后初赛是唱自选歌，然后我初赛的时阵是唱《七情大西港》嘛，但是决赛的歌曲来的其实是无这条歌，《七情大西港》这条歌。但是我唱了了，伊决赛的歌库内底加一条《痴情大西港》。安尼哦，嘿，我嘛唔知为虾米，但是我无唱《痴情大西》，我想讲初赛决赛唱感觉无创意，是，然后我就唱《春夏秋冬》。春夏秋冬啊，嘿，对。
欸、这真正这路嘛，真正行了不离啊远，啊不离过吼。后来好加载吼，你进入这个明日之星的已经是大学毕业了的代志。还是退伍了的代志。退伍了的代志。退伍了的代志。哦，你个大学毕业了过去退伍啊？退伍了嘞，你没有出来找工作，你第一份工作就是当参赛者啊？哦，这吼、哦。这真正嘛爱做佩服明日之星的工作人员。安那讲，因为伫喺我去做兵之前，我迄个阵读大学的时阵，我就是拢的，应该讲我迄个阵唔是毕业，我就唔敢去比赛嘛、嗯。然后过了好几年之后，因为其实虽然人足惊，但是心内嘛是足想要唱歌，嗯、就是足想要站上舞台。然后迄个阵特别家己袂使，我想要做歌手，那会当唔敢上台、嗯，所以就阁继续去。找一种吼，我以前是台中读书嘛，嗯、然后我就是找台中跟台南的比赛、嗯，就是离我较近的、嗯。然后迄个时阵就是，因为这种选秀节目拢一定有一种类似星，但咧讲星探啊什么，伊拢会去物色一挂选手。嗯，嘿，然后迄个时阵明日之星的人有来找我，嗯、但是伊唔是讲要找我去比赛，伊是找我讲我敢有兴趣去试唱。嗯，嘿，然后我就去试唱，试唱了伊就讲，那你有没有兴趣来上课？嗯，嘿。然后我就去上课，去上一阶了，我就跟他讲，有淡薄啊远，伫台北，对啊，太远啊。嘿，我伫台中，我个调工走去台北上课，然后为着上迄个课，安尼个安底下奔波安尼，后边我就无去啊。嗯，无去了，我就拢伫外场比赛嘛。然后其实一开始比的时阵，足坎坷的，就是常常因为同学拢会讲，总有你这个唱歌，你哪无去比赛？嗯然后你就会跟他讲，我你伫同学诶心目中，中是一个吼，真够唱歌，标杆，对，标杆，然后去报名比赛，结果连决赛拢无入，然后就感觉足丢脸诶，足更小，唔敢甲同学讲，搞不了心态调整，就跟他讲袂使，我是去要去累积舞台经验了，然后后面呢，就开始去。就开始第一名、第二名、第三名都有摕到，就进入前三名的榜单内底。因为其实迄外场歌唱比赛哦，你较比吼前三名拢是几个人，对，嘿，后壁要你要伫迄内底脱颖而出，足困难的。因为唔知是安怎，我大概去比前三名就是拢迄几个。比到尾啊，我变成伫前三名内底遐人，就是开始开始回本嘛，因为迄报名嘛要报名费，然后开始回本了，我去做兵，结果做兵了。伫个我要退伍的时阵，明日之星迄工作人员真厉害。明日之星的工作人员来找我，伊就讲，终于，伊讲孩子应该快退伍了吧？我惊着，我想，那会知影我要退伍啊？那会遮厉害，开启了我明日之星的路。但是嘛，断送了我外场探钱的路。啊，不过迄当阵你拢阿袂找工课嘛？迄个时阵有工作吗？就是一个正职。有，迄个时阵在卖厝。哦，你当业务员哦，对，你曾经当过这一个房屋销售的业务员。那时候对，那时候在永庆房屋哦，在北厝。哇，真正是嘞，所以你的人生阅历也算是蛮丰富的了。我拢欧北做了。不是啊，就是在欧北做，人生阅历才丰富。对，我做过这些物件，我有做过货运的搬货人员，就是外这个外务啦。然后还有去做过临时工，粗工那种的工地的粗工，然后工地的。粗工啊？为什么会去做粗工？粗工就是可能迄阵体力旺盛，体力旺盛。然后你也感觉讲哦，人拢讲咱的少年人是草莓族哦，阮真正是草莓族嘛？安尼，我就是讲，粗工是偌忝。然后的伊迄不是弄什么日领吗？就是那种人力公司啊，下面我就去，我讲，我可以吗？然后伊就讲 ，OK 啊，你明天早上六点多来排队 ，OK。我就真正去排。哎呦，然后的。也七点我就给你分配去工地，然后也有一个工头给你撮，就去遐做工课。安尼哦，我迄时阵我会记，我是去台中国家歌剧院，迄时阵搁咧去的时阵，我有参与着呢。真的哦，真的。啊，你前后操做偌久？做一年啊，两年？无啦，迄是因为迄时阵安尼啦，好耍，因为迄时阵我搁咧读册，然后就是爱迄种无读册的时间，就是去做。啊，但是钱有济无？未歹，一工1100现领，千一。真歹谈呢，算讲好谈嘛，好谈歹谈嘛，对迄群学生来讲，敢那还不错，还不错，还不错。但是嘛，别个你对你介要求讲，安尼阿门徒，你个你谈，别，因为初工就是你啥物拢未晓，伊就是叫你去做迄个吼，一般人拢晓做，但是较忝。可能吼，伊甲迄石头拍好嘴，然后你爱去甲扫起来，啊不就是搬迄帮木拆掉，迄帮木你爱搬去。
去回收啊，不离国家拢是有危险性诶。嘿，对对，拢有淡薄。一千一，可能你吼挂着一个手链，拿一千。对，嘿，对对对，所以爱家己做注意安全。哎呦，啊，不过我感觉你的个性啊，算讲是这个比较属于勇往直前吼，而且你袂讲想介济，你就是真勇敢去接受这样，而且你心态蛮健康的啦。嗯，就是觉得要体验看看啦。哎呀、啊，那时候卖房子，来去参加明日之星了嘛，无阿多，因为你要一般一边比赛，一边搁购物。卖出哦，还真足困难，所以迄阵就甲卖出死掉，走、去做迄种外送人员。好加载，你起码吼，这些所有的累积呢，不是白费，也不会这个白走一遭啦。吼，你起码嘛已经推出你个人呢，过了第一专辑，即个是第几张？第三张。第三张，个人第三张，希望是第三张。第三张，咱过来听一首歌。好诶，好、哦，咱起码来听你甲赖慧茹这一次在专辑里面有合唱。嘿，这首歌叫做什么名？这首歌叫《吹爱》。来，咱当这一面。陪在我身后。你的心，我的心，你爱我，我嘛爱你。你让我相信一切有可能。未来只要你伫身边，咱的快乐袂停止。幸福的故事一点一滴，写咱的爱情。一个心内的期待，做一个安心的所在。不管这花花世界，有谁予我去付出真爱？等谁来将阮人安安？等一个浪漫的变化。爱在哪里？你的心，我的心，你爱我，我也爱你。你让我相信一切有可能。未来只要你在身边，咱的快乐袂停止。幸福的故事一点一滴，写咱的爱情。一个心内的期待，找一个安心的所在。不管这花花世界，有谁予我去付出真爱？等谁来将阮人安安？等一个浪漫的变化。再怀疑爱在哪里？你的心，我的心，你爱我，我也爱你。你让我相信一切有可能。未来只要你在身边，咱的快乐袂停止。幸福的故事一点一滴，写咱的爱情。心小肚在一个下棋，熟悉你是我上好的运气。你的体贴，你的眼神，你的保护甲起你，袂搁再怀疑爱在哪里。你的心，我的心，你爱我，我嘛爱你。你让我相信一切有可能。
爱情还有哎，来欢迎各位听众朋友到咱这位现场，大家好，我是大炼呢。头多阿炼，咱所听到的歌曲哈是《想要我们都快乐》，今天是郭中佑，中佑你好，嘿，大仁哥好，大家好。这张专辑呢叫做《希望》，对不？对对对。那这个鱼的梦哈，其实我觉得，就像一只小鱼，它要做梦，其实也是很有可能的哈。有哦，他们可能想要自由自在的在河流啊，在大海啊什么的。对呀、啊。其实哦，这个小虾米哦，也是有他的梦想在。到最后呢，他在大海里面，他也是可以成就他自己的一个理想。是，好、哦，就我觉得这一个非常好。其实，中佑，其实我感觉你这个人吼、哦，就踏实诶，就做上面代志东西吼、哦，按部就班来。嗯，对，一步一步来，比较有。比较踏实，对，就比较踏实，比较自己会心里会感觉充实感，哎，比较充实，比较充实。对，如果说今天让你完全没有认真的状况之下，熊熊突然之间丢这里上面物件出来，你好像也不是很喜欢那种感觉。嗯，刚刚会比较失落一点，哎，比那个叫什么心虚、嗯，会有点心虚哦，你会觉得心虚，就是嘿，我如果自己觉得好像不到那里，但是我却得到的那个东西、殊荣。哎，我就觉像好、哦、像我举例，我的高中，我的母校，前一两年有跟我联络，对，然后说，哎，中佑你要不要回来颁个杰出校友奖？哦，他们要颁给你，他要颁给我杰出校友奖。是，那我那时候就婉拒了这个东西。哎呦，哎婉拒，我婉拒，因为我觉得我还不到。因为我的心目，所以一直到现在你都还没提登去提哦。因为我心目中，我觉得杰出校友就是你要真的要有一定的成就哦。但我觉得我成就还没有到那边，我拿这个奖我就觉得有点心虚。哎呀，对对对，哎，那我真的是不应该啊。没有，你都已经当到评审了，OK 啦。没有，跟那个没有关系哦。我就回去拿，在拿什么意思的？可以啦。我之前去这个台大，他们是办那个杰出校友，我觉得可以啊。你的成就还 OK 啦。哪有？我蛮喜欢为着杀杀，那得杀等嘞。已经当到主持人了、欸。没有，我们有的时候光想到说，哎呦，这个下个月的这个收入在哪里？对不对？我们也是会担心一下，对不对？哦啊，但是这个东西其实应该讲说，学校要给你哈，其实我觉得你应该要接受。为什么？因为其实要给学弟学妹一个鼓励。有时候不是你自己拿奖而已，而是这个拿奖的意义是给学校一个 support， 让学校就觉得说，你看我们也是有教育出在外面很拼搏啊，然后逐梦踏实的这样的年轻人，不一定是说成就多高赚多少钱，但反而你去接受了这样的奖项呢，你是制造了一个更好的能量给回馈给学校，所以我觉得你应该接受。哇塞，道伦哥很会讲，不是，这是真的，因为说服了。当你去接受这样的奖项，不管别人他怎么看你，即便你今天你已经赚到已经能力了，但是你回去还是会有人觉得凭什么？对不对？但是也会有人觉得，因为真的受到你的鼓励，就觉得说，哎，对我也可以这样做，那你为什么不为了那几个人，而真的去接受这样的奖项，制造一个更好的正能量呢？所以干妈公这是一体两面啊。哦，不理个嘞，我干妈哦，这个你的个性就是安尼，所以才是更让人家喜欢哈。所以这张专辑《希望》的专辑当中呢，每一首歌哈也都是很认真的去制作出来，是，但我们很感恩。制作人嘛，感恩制作人许明杰老师。许明杰老师，伊会甲你骂未？不会，没哈，不会。但是，伊人安尼拍恰恰，有时候会比较，哎，对，会比较大声，但是不是责怪，不是责骂，都不是啦。是希望你可以更好，但是他表示出来的那个态度，常常会让人家害怕。哎，对对对，有时候啦，不是这样唱啦。为什么呢？哦，小米也是啊，因为哦，哎呀，啊，跟你讲你是台湾的嘛，对，有你是听无啊？哎，学的蛮像的。为什么？因为我五张专辑过去的五张都是他制作的。哦，真的？哇塞！所以要对一下也太仙哦。哦，但是也是自己的这个如师如亦师亦友，亦师亦友的兄长啦。老师真的蛮厉害的，真的蛮厉害的。对呀、啊，那个许明杰老师他是有他的一个很特别的想法在，对对对，所以他会把他
编曲啦，或者各方面啊，他都希望把你弄到就是很不一样，特别。对，这是他一个很棒的地方。嗯，蛮有他自己的那一套。这也是他制作你的第三张专辑嘛？你之前也第二张，第二张，我是第二张开始让许明珏老师。哦，对，其实我觉得他越来越能够抓住这个你专辑里面的特色了，他越来越可以让我发挥我自己的味道，也是要熟悉啦。对 对，你们两个也越来越熟悉，嗯，这样很好，嗯，对啊，当然啦，除了这个专辑以外呢，我觉得说你在专辑里面你自己也要去认真的去学习一些事情，对，有没有特地为了这张专辑去练习什么？练习什么？譬如说你之前没有办法克服的在这样的课，像 我有特地去学讲话吧。哦，对，咬字，咬字就是一些，对，因为唱歌其实咬字也蛮重要的。对，然后我就有去找了玉林老师。刘玉林老师，刘玉林老师，你要不讲玉林老师，等个熊光那个沈玉林老师，刘玉林老师也是很有名的那个、我们广播的前辈，对对对对对，他的正音班，我觉得他的课非常非常好，因为他的课像这是公司敢帮恁开钱去上的吗？自己开钱，你自己开钱哦，自己开钱，哇，对，你真要逐梦踏实呢，就是还是要稍微投资一下自己，哎，你为什么对自己的讲话无自信？我感觉我即马听你讲话嘛就清楚呀，可是你不觉得？多少第二段还讲较长，对不？如果你有印象的话，你稍微回想一下，我第一张来的时候，跟第二张来的时候，跟这一次来的时候，有没有什么差别？有，现在比较活化，喂他贼，然后你比较容易衔接的上我们讲话的这一个 tempo， 也比较不会句点。对，因为一二章的时候，你开始滴滴，譬如我们那个访问到一个点的时候，你没有接话，会就赶快再接回去了。会那时候会想太多了，会想太多，我自己想太多。要怎么讲这样？因为老师像刘玉林老师，他有一直跟我讲说，我的毛病就是我会想的太多。我对这一件事情，比如说我已经很有，我已经知道我要讲什么这一件事，但是我自己就会想说啊，我要怎么讲？我要讲怎么样？我要把它编排的怎么样？然后想太多了，然后就那个时间点就过了，或者是你就没办法讲得很完整，或者会卡什么的，这底下这综艺节目上面，譬如说大集合，他用得上吗？讲话非常非常用得上。可是你们通常跟人家应对，就是说，瓜哥问你说，中有没有信心？好，1000块拿到手啊，你就说有，这样就好了。一开始是这样，就是我刚进节目的时候，我确实这样。对，瓜哥就说，有没有什么策略？没有，我一定会尽全力什么的。好，有什么就是很简洁。但那个是一开始我们还可能还不太有人认识我们的时候，我们就是认真就对了。那时候瓜哥就跟我们讲，我们不太会讲话没关系，我们就是认真玩游戏，认真什么态度都是认真的这样。那当你已经可能因为我透过玩游戏很厉害，然后大家已经认识我了，我就不能再单纯只有好像玩游戏很厉害，这样人家就没办法对我更有印象嘛。所以我才去学讲话。对，后来你记得你在哪一集录影的时候，你有特别把这个讲话的功夫用得蛮好的，你自己蛮满意的吗？譬如说在对答的时候，哇，其实蛮多的。其实但是其实大部分我都是不满意的。因为对，因为我还在学习当中嘛。因为我现在进大集合，如果从我固定班底开始算的话，差不多是两年。因为我前面第一年是就是零星的这样，趴班，对对对，然后大概两年是固定班底。那其实刚进这个综艺节目，你是有很多要学，就是 tempo， 然后我们又不是主 key 的人，就是瓜哥他们讲，我们不可能去插话，有时候插话你如果断了节奏也不好，就是通常都是真的要抓得很准，哇，刚好可以讲到一句对的，不然就是瓜哥来 cue 我。那我比较幸运是瓜哥还蛮常会 cue 到我，所以我就常常会先去想，比如说我今天已经知道下一趴要玩什么游戏，我就会自己先想，就是这个也是去上玉林老师的课之后才开始会去做这样的整理。以前我也会去说啊，我下一段要录什么，那我会去想说我要干嘛，但是我不会整理得很好。对，我不会先有一套东西，那有时候就是你一套东西出来临时反应又是一回事。对，然后就是我现在就是在节目上面这样两年多跟在瓜哥他们身边这样学习，我觉得
也对我帮助非常大。其实我这一次访问你，我就觉得你讲话很不一样。真的吗？话量是以前的三倍，而且很流畅。刚好三年，刚好三年，那很流畅，然后思绪也蛮清楚的、比较不会放空了，因为我以前太容易放空了。对对对，对，而且我以前都是我不会先去想，然后我真的遇到了，比如说我今天被 Q 上去玩这个游戏、然后我明知道我就是可以玩得很好，然后玩得很厉害之后，耶，结束赢了，哇，赢超多，很强，然后瓜哥就会说，哦。哇，所有你到底哪来的力量？什么？我空掉了。糟糕，我就空白了。对，怎么办？啊，什么啊？哇，然后就讲的超烂的。哦，哎、对、欸，所以哈、哦，没有一样这个宝物呢是天上凭空掉下来的。对，一定都要很厉害。你都要贵哈，去打怪，对，累积分数之后呢，累积能量之后，你这样话都贴掉宝物。对，对不对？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真的，而且我觉得实战很重要了，所以我很谢谢公司，因为刚好节目是公司的，就是刚好有这个机会可以在节目上面磨练，然后公司也愿意给我这个机会，一直在节目上面，不然你看固定班底，以前也没有什么固定班底啊，然后刚好我也蛮幸运，刚好我的运动可以运用在这个节目上面，然后公司也愿意给我机会，我才可以这样每个礼拜一集，这样磨练，这样两年多，我自己也觉得我自己有蜕变了、我自己觉得，所以我觉得哈、这就是我们认识的郭中友哈，非常的踏实，然后非常的谦虚，然后呢懂得感恩，哈、就是因为这种个性咧嘛，可以引到真侪大哥大姐哈、甚至是业界的。他自己的平辈的朋友、都很喜欢他，而且呢也都，所以我说这个get神连这件事情、是非常不容易的、当然呢、这个也是因为这样子、这样子的个性呢，让他成就了一张非常朴实而且充满了感情的专辑，就是希望希望、这个专辑当中呢，每一首歌也是用同样的态度，每一字每一句都好好啊唱给你听，希望说你可以感受到这个郭中友的温度。是，好，那最后跟大家讲这个，来买专辑好不好？来买专辑，来给你一点时间。好，就是没关系，如果想要听我的歌，就是想要听更多的歌，因为今天也来不及播完全部的歌嘛，就是 KKBOX 上面有我所有的歌，然后YouTube 上面比较少， YouTube 因为 YouTube 上面只有拍 MV 的就四首歌，然后如果真的就是没有 KKBOX 的账号没关系，你也可以到那个五大唱片或者是博客来什么、都可以买到我的专辑，就可以听到我所有的歌曲，对，那如果想要关注更多我平时的一些资讯，可以到我的脸书粉丝专页，到脸书你现在就可以拿起手机了， 对， 对，搜寻郭中佑 YORK， 然后旁边有一个蓝勾勾的、就是我的粉丝专页，然后帮我按赞加追踪、如果可以的话呢，可以点那个更多那边有一个抢先看，哎，这样就可以分分秒秒关注到我的最新状况，当然如果你按赞之后啊，如果截图然后留言给我看的话，我也会非常非常开心。是啊，今天的是中秋，上面我也向咱所有听播多的听友来讲。今天是中秋，中秋就是月圆人团圆嘛、就是希望大家都有一个美好的假期，然后烤肉呢。刚好就好，不要吃太多。这个是体育老师、要给大家的忠顾啦。对对啊，如果你真的受不了，你真的还是很想吃很多的话，没关系，那你吃完你就要还债嘛，对不对？哎，假料爱稳东，对对，会比较好啦。对对对，经过这几年哈，这来到第三张，上面会买这个特别感谢咱所有听众朋友诶。我其实非常非常感谢，像我这一张，我真的非常非常有感觉。我的脸书啊，应该说我的流量粉丝专业都有一些那个什么赞数啊，然后触及人数、观看次数，我觉得比前两张来说成高很多，高好多好多，七八倍那种，我自己有吓到，所以我非常非常感谢，就是从以前就一直支持我的那些粉丝朋友们，然后包含现在。可能现在才认识我的人呢，开始支持我的人，我都非常非常感谢你们，真的，如果没有你们的支持，讲真的，我也不太有办法有那个动力继续到今天的第三张《余梦》这张专辑。是，也是要继续支持我们的郭中友，对，会越来越好，展翅高飞啦。好，谢谢啦。好，请大家多支持咯。最后我们就来听你自己说下一歌好不好？好，这首歌叫做《为爱疯狂》。好，
今天非常谢谢中佑，谢谢大伦哥，谢谢大家。彷徨，把心往深处藏，孤独都一样，那么的感伤，却也让人成长。试图把自己搞忙，把多余悲伤遗忘，让时间淹没我所失去的过往。我们都曾经为爱情而疯狂，从没想过有天会遍体鳞伤。那些不顾一切的年少轻狂，多么荒唐！我们都曾经为爱情而疯狂，谢谢拥有过那些时光，让我们因为爱而成长，不再迷惘。寂寞总让人心慌，无助与彷徨，把心往深处藏。孤独都一样，那么的感伤，却也让人成长。试图把自己搞忙，把多余悲伤遗忘，让时间淹没我所失去的过往。曾经为爱情而疯狂，从没想过有天会遍体鳞伤。那些不顾一切的年少轻狂，多么荒唐！我们都曾经为爱情而疯狂，谢谢拥有过那些时光，让我们因为爱而成长，不再迷惘。曾经为爱情而疯狂，从没想过有天会遍体鳞伤。那些不顾一切的年少轻狂，多么荒唐！我们都曾经为爱情而疯狂，谢谢拥有过那些时光，让我们因为爱而成长，不再